2012年新年伊始 ，LG 公司推出的超薄电视就让人眼前一亮。虽然各主要电视生产厂家都在超薄电视上下功夫，但 LG 技压群雄，它的有机发光二极管55英寸超薄电视只有4公分厚，重7.5公斤。这种技术跟目前智能手机上使用的技术相同，但直到2012年才成功的使用到电视上。荷兰科学家利用人类皮肤细胞与蜘蛛丝合成出一种防弹皮肤。在荷兰法医研究所这间隔音室里，科学家们用小口径步枪射击一个皮肤靶子。尽管步枪子弹的速度被调到只有正常速度的一半，但仍旧威力强大，却没有打破皮肤。当然，把这种坚韧的皮肤用在人身上，现在还仅仅出现在科幻小说里。但科学幻想与现实之间的鸿沟正在缩小。对那些因为不小心把自己智能手机掉到水里而懊丧不已的人来说，英国传来了好消息。PRI 这种技术专门用来保护各种电子设备，从手机到助听器无所不包。说起来简单，就是在这些东西表面上涂上一层可以防水的 P2I。这种防水膜的厚度只有头发丝的1/1000，所以物体表面几乎看不出来。飞机制造厂商空中巴士宣布，未来飞机将利用类似航空母舰上的协助起飞技术，缩短飞机滑行距离和起飞时间。电脑模拟显示，一架客机有一个协助起飞平台推动，滑行速度更快，爬升角度更大。随着新技术的研发，飞机制造厂商还希望未来飞机可以像鸟一样呈雁阵飞行，从而节约燃料并减少废气排放。如果说2012年有一种技术产品让全世界的人趋之若鹜，那当属苹果最新款 iPhone 5智能手机。9月，从香港到伦敦，从纽约到东京，世界各地的苹果粉丝们不惜大排长队。这可是苹果啊，最棒的手机。从苹果最早推出手机开始，我每款必买，每年我都会买最新款。我要跟上技术发展，拥有最棒的手机。iPhone 5更薄、更轻，速度更快。苹果公司说，在宣布推出 iPhone 5的头一天，就有200万人订购。